新北市立三民高中设有职业试探暨体验教育中心，因此学校善用了这难得的资源，开设了木工社团，让学生有机会接触与木工相关的课程。老师也用心规划了内容，希望对学生未来发展是有帮助的。每周一下午是新北市立三民高中8年级生的木工社团时间，学校善用设在校内的职业试探暨体验教育中心，邀请专业的老师来指导大家。一开始的时候，我都会带我们敦叙工商的学长过来，然后呢，一台机器有一个学长站在旁边，让他们站在机器旁边，让3名的同学站在机器旁边，不会害怕机器，然后全程都是由学长来操作。操作带个1、2次之后，他们的这里的国中生差不多就可以适应，可以觉得自己可以自己来，所以呢，那时候就不带学长来，让他们自己操作。无论学生未来是要继续升学，还是有可能接触到和木工相关的领域，指导老师认为，只要在社团的时间认真学习，未来对生活或是就业都会带来帮助。就是要激发他们内心里面到底是对哪一个科别有兴趣。那当然也有很多人没有学以致用，但是至少可以备用哦。那因为我们是敦叙工商是职业学校，当然都希望现在小孩子能够有一技之长。以木工为基础主题的社团，其实还可以向外延伸到建筑、营造、室内设计等范围。学校透过社团活动，越早让学生接触，就能帮助学生越早发掘自己的兴趣。记者沈仲林、景瑜泸州采访报道。